天气转凉，多吃这蛙坛菜，护肝护眼，补钾补钙，清爽鲜嫩，营养又滋补。大家好，我是健康管理师李晓。一到秋冬季，56岁的王阿姨总觉喉咙里有痰，咳不出，又咽不下，连晚上睡觉都憋得慌。她以为是感冒，吃了几天止咳药，却不见好。后来在菜市场碰到我建议她试试茼蒿，这菜可是天然蛙痰气，秋冬天吃正当时。王阿姨半信半疑，当天就买了把茼蒿煮汤，没想到喝了2顿，喉咙就清爽多了，连眼睛干涩的老毛病也缓解了。她乐呵呵地说，原来养生不用花大钱，家常菜里就有宝贝。其实像王阿姨这样的中老年人不在少数。天气转凉后，呼吸道和肝脏容易闹脾气，而茼蒿这种看似普通的绿叶菜，正是秋冬养生的隐形高手。茼蒿，秋冬日的营养宝库。茼蒿在中医里被称为皇帝菜，本草纲目记载，它安心气，养脾胃，消痰饮。现代营养学也发现，它富含钾、钙、维生素 A 和胡萝卜素，堪称护肝护眼、补钾补钙的全能选手。护肝护眼，缓解秋燥伤身。茼蒿中的胡萝卜素能在体内转化为维生素 A， 帮助修复肝细胞，缓解长期用眼，如看手机、读书引起的干涩疲劳。天气转凉后，中老年人肝血易亏，常吃茼蒿能滋阴润燥，让眼睛更明亮。补钾补钙，强健骨骼肌肉，每100克茼蒿含钾220毫克，钙73毫克，远超普通绿叶菜。钾能调节血压，预防秋冬因血管收缩导致的高血压，钙则能增强骨骼密度，减少跌倒风险。中老年人每天吃1把茼蒿，比喝骨头汤更实在。天然蛙痰菜，清肺化痰。茼蒿性平胃甘，含有的挥发油能稀释痰液，促进排出，尤其适合有慢性支气管炎、咽炎的中老年人。王阿姨的痰多咳不出，正是茼蒿发挥作用的典型案例。食用禁忌，这3类人要少吃。脾胃虚寒者，茼蒿性凉，腹泻、胃寒的人建议焯水后加姜丝炒食，或搭配温性的香菇、豆腐。肾病患者，茼蒿含钾较高，严重肾衰竭、需限钾的人群应少吃。过敏体质，少数人可能对茼蒿中的挥发油过敏，首次食用先少量尝试。3种家常做法，简单又滋补。1. 茼蒿豆腐汤，清润不腻豆腐补钙，茼蒿化痰，两者搭配鲜甜暖胃。做法：豆腐切块，茼蒿洗净切断，锅中少油，炒香姜片，加水煮沸后放入豆腐，煮5分钟，加茼蒿，撒盐调味即可。2. 蒜蓉蒸茼蒿，保留营养蒸制，能最大程度保留维生素，适合牙口不好的老人。做法：茼蒿洗净沥干，铺在盘中，淋上蒜末、生抽、香油，大火蒸3分钟，出锅后淋热油激香。3. 茼蒿鸡蛋饼，快手早餐鸡蛋补蛋白，茼蒿增纤维，10分钟搞定营养早餐。做法：茼蒿切碎，加2个鸡蛋，少许面粉和盐搅匀，平底锅刷油，倒入面糊，摊成饼，小火煎至两面金黄。天气转凉，养生重在润与补，茼蒿既能清肺化痰，应对秋燥，又能补钾补钙，强健筋骨，堪称中老年人的秋冬守护菜。最好的养生不在药房，而在餐桌上的每一口应季食材。